我们打算要来开箱我的国小国中的毕业检测。第二页空的。哎，我没朋友哎。哇，这个居然放封面图太丑了。三二一，噔噔！哇靠！祝大家龙年行大运。欢迎回到睡肯德基台，姐姐洗澡，对，刚刚洗完澡。他们的新围巾超可爱的，很符合过年的气氛。那新年快乐，红包拿来，龙中来，好运龙中来。觉得秀弟可爱的下方加一，新年快乐，龙虎大运。没错，今天开场了。我们现在问大家，就是大家有拍过毕业纪念册吗 ？Graduation post 有，你拍过吗？你居然拍过？每个人都拍过吧？怎么可能没有？那我们今天讲到毕业纪念册要干嘛？就是呢，我们打算要来开箱我的国小国中的毕业纪念册。好，这个好像也是大家很想要看的主题。而且我觉得今天是一个超级黑历史哦，因为这是我哥他在出藏间找东西的时候，意外发现到我的毕业纪念册，他说：“哎，好像可以拍一集。”然后之前就很多人留言说也想看我们拍可能联络部续集或是毕业纪念册之类的主题，那我们就拍一下好。然后今天的国小国中的学校我就没差了，就露出去好了。国小要那个了，露出来了。我是杰出校友哎，真的，要不要回去演讲一下？好，欢迎西门国小找我回去演讲，我是杰出校友。有没有是西门国小的，也可以在下方加一哦。对，我是你的大学长，还没有啦，应该有很多比我更大的学长。好，没错，我其实读的是西门国小，然后呢，这就是国小的毕业，其实超大本，大家应该很有印象吧。然后通常不是毕业的时候，就是全班会那边签名这样。对，可能最后一页，我看有没有。欸，我有欸，一定有啊，这个是必要做的事情欸。欸，我有欸，可是名字应该不能漏哦。对。会写记得要联络哦。没有，我跟你讲，我以前那时候要写百事可乐，然后那个百还要就是拉很长，然后写在上面。我觉得后面好像可以露出来，因为只是字而已。不然我们开场，我们先看一下那个好了，就是签名的部分，然后再看我们班级，然后我的照片好了。好。好，选手后面看。好，来吧。我只有一个。没朋友。等一下，我没朋友欸，你看。给大家看，噔噔！不是应该很多人签名吗？我才一个而已耶。我记得那个这个整面都会是满的，因为大家会这边签啊，然后写字啊，你们都没有。我没朋友哎。啊，后面啦，后面啦。还有吗？对，我们先看这个写什么好了。加油吧，夜猫子夜魔爱，这是什么游戏 ID 啊？毕业再联络啦，好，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我唯一的朋友，给大家看一下。噔噔，什么是夜魔爱啊？这很像什么？风之谷的游戏 ID 耶！啊，小时候在玩什么游戏？是不是？对，小学一定游戏玩爆。那看到那个吗？日期吗？2007年呢？2007年6月14号哦。对，通常是6月是毕业季。第二页空的。我没朋友哎。还是你签在别的地方啊？怎么可能是空的啊？那我们看一下。有了，终于有了。但也还是蛮空的，给大家看一下。噔噔，各位，我们有。一个、两个、三个，各位，我们有四个朋友。好，我们来看第一个是 Your very very good friend. My English name is Adam. 周叉威，小胖气了，展现出你的 freestyle. 右门小胖下呵呵，这什么东西啊？小学真的是会讲一些比较中二的话，好中二哦。可是那时候有玩游戏什么的，可能展现出你的 freestyle 啊。还是我以前有玩一个那个游戏叫 freestyle， 那个街头篮球，就那种游戏。这两个不是同一个人吗？对，应该是同一个人的。好，下一个是李叉杰哦。刚刚这个周叉威跟李叉杰都是我小学比较好的同学跟朋友。就好像上了国中、高中，有时候还会私讯联络这样，但现在已经完全没什么讯息了。再来是赖叉雪，唯一的女生的签名，然后她写 love 回忆。
那么回应好中二哦。拜拜哩，2007年6月14号。哎、欸，后面没了，各位你看，后面没了。哎、欸，我只有34个朋友哎、欸。可是我记得以前有些人他就是真的只给比较好的朋友签，其他没有很好就不签。哦，对，有的人会可能是那种比较算社牛吗？就是那种比较人缘好的，可能就会一大堆。那、啊、有些人就是觉得毕业纪念册只有好朋友，可能就我们这三个好朋友就只有这三个人签。有些人是这样子，我记得以前，而且有些人是只给女生签，或只给男生签。对，你是哪一种？可以的人告诉我们，你是只给好朋友签，还是你是一大堆签名的？对，我记得我想到了啦，我小学好像是那种比较不好意思。然后我记得我原本是全空的，嗯，然后好像是有朋友看到我，然后说来帮我签一下这样，我好像是这样，就互相这样子。对，因为我想就是因为其实我小时候我以为我有自闭症之类的，因为我就是不太跟人家讲话，就是所以才可能有点被排挤这样。好，那我们看重点，好看我们班好了，哎呀 ，Oh no， 怎么这样很丑吗？等一下，第一就是我的脸哎，给他看一下，哎，超丑哎，先给他看我长怎样好了，哎。这个大会崩坏，应该频道有史以来第一次出现我小时候的照片吧，就是我国小的照片。大家记得截图。哇，这个居然放封面图太丑了。3、2、1，噔噔，哇靠！你觉得长怎样？你觉得跟我差很多吗？小学的时候？因为我有看过啊，所以我觉得没差啊。欸，我以前绰号叫阿修，大家有没有看到？阿修、阿修。对，其实我小学到现在很常被叫阿修。因为那个名字吧，对，阿修罗霸皇拳。我毕业是1996年6月21号，哎，现在看影片的人很多都还没出生哎，说不定有人是1996年出生的，或是更晚，可能还在妈妈肚子里面之类的。哇，然后我拿了一颗篮球，因为我以前很喜欢打篮球，我以前是那种，不知道有没有跟我一样，就是闹钟一响就直接冲下去打篮球的那种。那个吧，下课钟声。对。就是一响就直接跑下去那种。好，我们来看我们班级啊，我们几班啊？那走到了，我是605班哦，各位，我是61届的杰出校友，欢迎西门国小找我回去演讲，或者是校园演唱会也是可以。小学如果想当 YouTuber 的话，可以找我回去演讲。什么啦？耳朵好痛哦！那大声，对不起，太丑了啦，什么啊？哈哈，我看到我在这里。Oh my god！ 哇，欸，你的老师哎，欸！哎，欸，你对我小学有什么感想？就是小孩子啊，好像屁孩哦，喔，就是屁孩，是屁孩。我记得我那时候真的是完全不讲话，哎，欸，真的，哇，有丑到哎，欸，好像我长大变得帅一点啊。有吗？大家觉得有吗？如果长大还是长这样的话，真的要整形一下。哦，我跟大家讲。那个时候拍照，不知道为什么都要拿球、拿花，不然要拿道具啊，对，要这样，啊，对对对，还有那个棒球棍，那是要怎样？欸，要打架啊，哦？对，大家是不是拍电车都有拿什么道具？你拿什么道具？我是拿篮球，有些人是拿棒球，这样子，然后这样，嗯，你毕业纪念册摆什么 pose 可以告诉我们？对，3、2、1，等灰色衣服那个，等中间灰色衣服那个，哇靠，有没有看到？哇靠！这个，我看一下，我没看到。等一下，这什么东西？而且我闭眼睛哎，他可不可以等我张开眼睛再拍啊？我跟你讲，以前以前这个时候还是底片相机吗？我不知道。如果是底片相机的话，就来不及。哦，啊，那泰鲁阁哎，有没有去过泰鲁阁？那好像是有时候小学、国中必去的地方。毕业旅行吗？对。啊，我在听老师的歌手都是不看镜头这样拍照这样，故意的这样。对。欸，我小时候就有这种 fashion 的感觉，并没有，只是长得太黑了，要许我。灰色艾迪达就是我，旁边再帮我马赛克一下。小时候就知道要穿艾迪达。哇靠，这什么东西啊？可是，欸，我觉得还蛮有那种跳街舞的感觉，很像，因为我是国中才开始跳街舞的啦，小学还没。嗯，但小学有那种街舞感，欸，不错。因为小学就有点街舞魂。我发现大家就是，欸，这个姿势永远不会流行欸。这样子，大家都是这样子哎，就是不知道比什么比耶，然后就不是斜的耶，就是这样子哎，欸，真的以前都是这样哎。我有个更丑的，给大家看一下，那个蓝色衣服，这个在帮马赛克旁边的这个，噔噔，有没有看到蓝色衣服那个？这个 ，Oh my god， 这什么姿势啦？哎，团体照好像都会这样哈，团体照都会这样，啊，这样开很开，
对啊，而且影片中间的人还这样子，哇，超级呆，我疯了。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事？旁边那是 Rocker， 你们那组是 Rocker。为什么觉得大家都蛮好看的啊？就是都不丑，只有我一个丑是怎么样？我就是小时候就长得有点瘦瘦黑黑丑丑的，好险长大后变帅了。啊？好，没错，那我们今天开箱完了我们的我的国小毕业检测。那如果国中的话，大家可以期待下一集，国中更精彩。原本想说拍成一集，但是呢太长了讲不完，我们再拍一集。大家觉得我可以的想法，大家觉得我小时候长得怎样，可以的告诉我们。欢迎西门国小找我去演讲哦，我是你们的61届的杰出校友，欢迎找我回去演讲，开校园演唱会。对，欢迎邀请我回去开演唱会，我有两首歌可以唱。我记得台南好像也有西门国小，台南。真的吗？如果你是台南人的话，可以下方留言让我们知道。而且到这边还有小影片，记得要订阅我们台南。对，我们 IG 一定要追踪哦。那就听我们新歌，拜托你快拒绝我，已经全部上架啦，各大数位串流平台听得到哦，全部听起来。喜欢我们的话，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哦，不定期有会员礼以及会员聚会可以参加哦。那这样下次见，拜拜 ，Let's go。记得留言哦，每一则留言我们都会看，拜拜。拜托你快拒绝我，就让我死心。拜托你不再追求那么死心塌地。